核心提示：俄罗斯政府目前希望的最后一件事情，就是以色列与伊朗在叙利亚发生冲突。不过，它的政治和军事影响足以将其阻止吗？一切都不那么确定。参考消息网5月9日报道，据法国《费加罗报》4月20日发布题为《叙利亚：从内战到地区战争》的文章称，叙利亚是否正在从内战滑向一场地区战争呢？我们可能刚刚感受到这种情况的最初迹象，因为盟国对叙利亚化学武器库实施了打击，加上更早几天以前，以色列袭击了霍姆斯附近的伊朗设施，这两起行动并没有直接联系，但针对的是同一个目标，就是压制叙利亚政府和伊朗的危险行径和挑战俄罗斯在叙利亚的霸权。文章称，西方对疑似化学武器袭击的反击引起了我们或许无法了解到的十分严重的保留意见。我不谈那些宣过誓的无所作为的新信徒，每当有暴君违反国际法或用毒气毒杀平民百姓时，他们有大把充足的理由什么都不做。请看看在奥巴马任总统期间，在同一个叙利亚政府发动了2013年的疑似化学袭击之后，我们不管不顾造成的严重后果，阿勒颇遭破坏，伊斯兰国组织发展势头强劲，俄罗斯和伊朗控制叙利亚，我们家门口的难民危机。我要说的是政治和战略范围的种种批评。他们首先强调美国政策的种种不一致，在承诺让美国人数不多的军队离开叙利亚的同时对其进行轰炸，并不是制止叙利亚政府的最佳办法。至于在伊斯化武事件之后，特朗普要让阿萨德及其俄罗斯和伊朗恩人付出代价的高声誓言，叙利亚政府在盟军轰炸的第二天平静地忙着自己事情的形象，很能说明问题。一切如同特朗普夸口已完成任务一样，更多表现出的是许诺并没有重新开始。图为在叙利亚内战战火中化为废墟的街区，有些专家认为这是一场无所事事的行动，不得不减少行动目标来体恤平民，避开俄军管制的地区，甚至不能触及叙利亚军事设施，这更多损害了西方人的可信性，而不是叙利亚政府。况且即便阿萨德今后放弃使用化学武器，这种小心谨慎的反击似乎都等于是让他继续肆意屠杀其百姓，只要使用的是传统武器，这些意义并非无关紧要，但他们也拒绝其他的反对意见。我们不能把使用化学武器看成是在恐吓方面又迈出简单一步，不仅因为这种致死的方式残忍的难以表达，并且违背了各种国际条约，而且还因为他为一些杀戮大众的行为开辟了道路。诚然，盟军打击原本可以更冷酷的针对叙利亚军事机器，但是没有任何事情表明打击是这一行动的首要目标，即阻止叙利亚政府今后使用化学武器。被摧毁的场所将无法阻止他打造出这样的地方，而应该从让其停止使用开始。现在要衡量出西方人的威慑能力为时过早，俄罗也并非没有从这一考验中受伤。他对盟军干预可能会造成的如世界末日般的报复的警告没有让任何人不安，他对杜马化学袭击的否认并不比他宣布已经截获了大多数射向叙利亚的导弹更说得过去。事实上，在俄罗斯人看来，打击严重损害了其被保护者化学武器的潜力，最近受到打击的正是他们自己的威慑力。文章认为，俄罗斯比较清楚自己在常规武器方面要冒险与西方人展开正面冲突还是有劣势的，但他坚持自己的红线，即不能更迭叙利亚政府。为了巩固叙利亚政府，俄罗斯考虑向其出售 S-300 甚至 S-400 防空导弹，这或许会让以色列在叙利亚的行动变得困难。正是叙利亚的化学武器事件触发了战事，现在将以色列和伊朗革命卫队牵扯了进来，这大约两万人在叙利亚的存在表面看起来没有别的意图，只是要在那里建立前哨，目的是把以色列领土作为靶子。
他们的计划就是在那里建起一个空军基地和制造高精确度导弹车间，这被以色列看成是宣战理由。这些设施在2月以及上周遭到了以色列国防军的轰炸，并且首次导致革命卫队有数人伤亡。以色列已决心不重犯任由真主党将所有导弹集中到黎巴嫩的错误，因为这些导弹如今可覆盖整个以色列国土。伊朗政权目前被其自己的问题缠住了，诸如货币大幅贬值，百姓质疑美国总统对伊朗核协议做出怎样的决定并不确定。为了维护在叙利亚的存在而不冒险与以色列国防军展开武装冲突的理由又如此之多，况且叙利亚在伊朗很不受欢迎，只有革命卫队并非是被迫与以色列对抗。俄罗斯政府目前希望的最后一件事情就是以色列与伊朗在叙利亚发生冲突，不过它的政治和军事影响足以将其阻止吗？一切都不那么确定。编译卢泱泱。